哈利路亚，感谢主，弟兄姐妹早上好，我们再一次回到神的殿中，我们要预备我们的心，预备我们的灵，来到敬拜我们的神。主叫我们放下一切来跟随他，让我们来卸下我们所有的重担，来到神的面前，因为主耶稣说，凡劳苦担重担的到我这里来，我必使你得安息。那我们要得着从上头而来的喜乐，我们一起带着喜乐的心来到敬拜我们的神，让我们一起来预备我们的心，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耶稣，我们感谢你，赞美你，今天早上再一次把弟兄姐妹带到你的圣宝座前，让我们预备好我们的身心灵来到朝拜我们的主。主啊，愿你赐下你的恩典，降下你喜乐的膏油，膏抹在每个人的身上，让我们带着赞美敬拜的心来到仰望你。我们如此的感恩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，哈利路亚。让我们一起站立起来，无论你在家里，你都可以一起站立在神的面前来敬拜赞美他。你是我喜乐泉源，你是我欢欣跳跃，你是我自由飞翔，不再被罪恶捆绑，你是我永生盼望，你爱有无比力量，从今世直到永远，你应许不会改变，你的宝血有能力能医治一切的伤痛，你的复活能改变一切的咒诅，成为祝福。我们要高举你生命，你配得所有最大的赞美，我们要用全心和全意来敬拜你，我们要欢迎你来临，愿你来这里宝座在这里，我们要张开口最大的赞美，我们要用全心和全意来敬拜你，我们要欢迎你来临，愿你来森林宝座在这里，我们要张开口不停赞美你，我们要张开口是的，主啊，我们要张开我们的口，不停来赞美你。主耶稣在约翰福音十五章四到五节说：“我们要藏在你的里面，你也藏在我们的里面，因为你是葡萄树，我们是枝子。若我们不藏在你的里面，我们的生命不能结果子。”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让我们一生的年日，我们尝过主恩的滋味，我们知道这是一生最大的祝福。谢谢主耶稣，
哈利路亚。
不要思念地上的事，我们乃是要思念天上的事。主啊，我们来到你的宝座前，若我们要数算你的恩典，就好比海边的沙那么的多，数之不尽。主啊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甘心顺服，我们要来一生跟随你，求你掌管我们，我们的一生都在你的手中。哈利路亚。在主面前细细数算是你恩典，我才明了你的奇妙带领，我的后愿能摸到你的心意，未来的路愿走在你旨意中，献上我最爱，在祭坛前不带走，带领我前往你所应许之地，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惊涛骇浪主与我同在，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勇敢前往向标杆直奔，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甘心顺服的最终奖赏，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我深知道我的一生在你手中。在主面前细细数算是你恩典，我才明了你的奇妙带领，我的后愿能摸到你的心意，未来的路愿走在你旨意中，献上我前不带走，带领我前往你所应许之地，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不敢试探主与我同在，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勇敢前往向标杆直奔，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甘心顺服的最终奖赏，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我深知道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惊涛骇浪祝你我
同在我的一生，在你手中勇敢前往，向标杆直奔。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甘心顺服的最终奖赏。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我深知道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我深知道我的一生在你手中，我深知道我的一生在你手中。哈利路亚，希利亚达拉巴，希利亚达拉巴，希利亚多拉波索多，希利亚达拉巴，希利亚达拉巴，索利亚达拉巴，希利亚多。希利安达拉玛，希利安达拉玛，索利安达拉玛，希利安多。哦，是啊，主啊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知道，我们也深相信，我们的一生是在你的手中，我们的生命，神啊，是你来掌管。无论神啊，环境如何，是顺境或是逆境，神啊，我们相信你的恩典足够我们使用。神啊，我们感恩。我们知道在这个动荡的时刻，弟兄姐妹们可能面临一些的挑战，但是神啊，我们选择来定睛于你，我们选择来仰望你，因为神啊，我们知道你掌管一切，我们也知道在你里头我们所需的一切你都会看顾，你都会保守，你都会供应。所以在你里头我们没有惧怕，在你里头我们有平安，在你里头神啊，我们是得胜又得胜的。所以我们能够这样子毫无胆怯的来到你的面前，因为我们知道你掌管我们的生命，你掌管我们的未来。所以我们能够把我们的生命再一次的献上给你，降服在你的面前。我们说，神啊，你掌权，你坐着为王，在我们的生命中，神啊，也在这一片土地上，我们再次的要把马来西亚带到你的面前。神啊，我们求你继续的在这个土地上施你的恩典，施你的怜悯，好让这个土地的居民的子民，神啊，能够看到你的荣耀，能够看到你的怜悯和恩典，而愿意回转归向你。神啊，我们感谢你，虽然环境不是最美好的，但是你仍然是那位不改变的神，你仍然是那位掌管我们的明天的神。所以我们能够信靠你，我们能够相信你，我们知道在你自己的定时，你必翻转，你必行那改变的工作，你必施你的恩，你的怜悯在这片土地，使这里的子民都转向归向于你。神啊，我们感谢，因为你是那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我们要高举你，我们要荣耀你。所以今天早晨我们再一次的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谦卑的来到你的面前，因为神啊，我们知道我们要继续的藏在你里头。所以环境虽然会改变，但是因为你是那位不改变的神，不管外面多么动荡，我们知道当我们继续藏在你里头，我们必有平安，你也必看顾和保守我们。所以我们感谢你，我们说我们敬拜你，我们要荣耀你，我们爱你，因为你先爱我们。所以我们感恩，我们祷告，我们要把今天早晨的时间完全的献上给你。圣灵，我们欢迎你再一次的来到我们的当中，弟兄姐妹在不同的地方聚集来敬拜你的时候，我们知道你都与我们同在，我们感恩你领受我们的赞美和敬拜。我们也求你的同在来充满每一户家庭，在这个视频面前的，你要亲自的来让你的爱来浇灌他们，你要让你的同在来充满他们的家中。没有一个地方是不能够尝到神你那甜美的同在。
我们把今天早晨的时间完全交托献上给你，我们也求你来恩膏你的仆人 Pastor Florence， 让他所带来的话语都能够鼓励和激励我们更多的来认识你，更多的更深的来爱你。我们感恩，我们祷告，我们这样子的祈求是奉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阿们。感谢主，弟兄姐妹，又是一个美好的星期天早晨，非常感恩我们还是能够在各自的家中在视频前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。我相信神的同在都充满每一户家庭，只要我们是全心全意的来到神的面前来敬拜他，他是那位不离不弃，是那位与我们同在的神。所以今天早晨很感恩，我们又有一位我们非常熟悉和敬爱的牧师来到了我们当中，带来神的话语。所以让我们再一次的预备好我们的心来领受神的话语。让我们欢迎 Pastor Florence。 线上 His Church 牧师 Mabel 姐妹，弟兄姐妹们，还有我们的新朋友，大家早上好，早上平安。再一次呢，是一个非常喜乐的日子，我们能够在线上见面和一起的敬拜神和听他自己宝贵的话语。现在我们就做一个祷告，预备我们的心来聆听神要向我们说的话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你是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除了你以外没有别神。我们祷告今天早上你要透过你的话语来向我们说话，你的话语就是灵，就是生命，你的话语要带给我们力量、安慰、盼望、指示和这个希望。求主的圣灵亲自来向我们每一个人说话，成就你自己的美意，奉主耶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2020年是史无前例的一年，新冠肺炎疫情冲击到全球，虽然新冠病毒只是一个肉眼不能见的微小的生物，但是呢，它却对人类健康、经济、日常生活、社会带来了前所未有的极大的冲击。这9个月来的日子到底何时才能结束呢？没有人知道，只有我们的神知道，因为他是无所不能、无所不知的神，他是掌管人类历史的神。所以在这个前所未有的疫情的冲击之下，许多人、家庭啊、公司、企业、国家都受到经济方面的影响，有些人薪水减半，有些人工作没了，有一些人担忧失业，有些人活在这个患病的恐惧中，担心这个病，这个coronavirus 会找上门啊。在这个非常的时期，充满着种种的挑战、问题和难题的当中，今天我要从神的话语带给大家一个安慰，带给大家一个平安和指示。我要从旧约的一个人物，就是以利亚，来跟大家分享这个题目，就是困境中经历神的供应。在困境中我们可以经历到神的供应。首先我要读的就是雅各书第5章17节到18节。那我这个故事呢，是记载在列王记上17章1节到16节。让我们一起看雅各书第5章17节到18节。
以利亚是与我们性情相同的人，他恳切祈求不要下雨，地上就3年零6个月没有雨。他又祈祷天就下雨，地就生出土产来。新约圣经告诉我们，以利亚先知与我们这些人一样，会受到感情和情绪的影响。所以使徒雅各说，他是与我们一样心情的人。英文说 Elijah was a man just like us。 虽然尽管他的一生他充满了很多的神迹，至少呢，他行过8个神迹，但是圣经里面这几个字给我们看到，他其实与我们一样。圣经中的这位先知，在事实上他不是一个超人，其实他也是跟你和我一样一个普通人。他经历过失望、惧怕、怀疑，甚至逃命。当他被耶洗别追杀的时候，他甚至想到要放弃自己的生命。这些往往都是我们生活的真实写照，表明了人是那么的脆弱，人是那么的有限。但是我们要透过以利亚先知，我们要来学习，当我们在软弱的时候，我们多么需要祷告，看到祷告的重要性，也给我们看到在人生的旅程中，人是有软弱和失败的，使我们能够以圣经中那些伟大的人物认同，他们不是 Superman、 Superwoman， 他们不是超人，只不过他们相信和侍奉一个伟大的神。那么关于到以利亚的背景呢，我们可以从王上17章到22章读到。17章到22章记载了先知以利亚一生的事迹。他是那一位神所兴起的先知，在一个非凡时期的一个平凡人。他的背景呢，其实圣经讲到只有用了几句话。列文记上17章第1节，对于以利亚的介绍，没有血统，没有家谱，没有简历 resume、啊、他只是提到以利亚是一个基列人。那么以利亚希伯来文名字是以利亚户，以利亚户的意思就是耶和华是神。从以利亚的一生，我们看到他名字的意义，神兴起了他，神差遣他，就是要向以色列民表明耶和华才是独一真神，而不是巴利。你知道吗？以利亚还有另外一个外号，他被称为烈火先知 Fiery Prophet。 他的性格如火，他的信息如火，烫到人心的、啊、他日心如火，他的能力如火，他的生平不离火这个字。那以利亚服侍的历史背景是如何呢？当时他是在北国二王亚哈统治之下服侍神 King Ahab。 当时北国道德沦丧，人心败坏，当时整个国家都陷入了偶像崇拜的黑暗之中。当时北国呢的属灵的状况是一团糟，黑暗一片，是以色列历史中最黑暗的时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亚哈王是一个恶王。当你读列王记上16章30节到33节，列王记上16章30到33节提到亚哈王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，他娶了西顿王的女儿耶洗别为妻。
那么耶洗别呢，也是一位拜巴利的王后，那么他就引诱了亚哈王去敬拜巴利，甚至为巴利建庙，把这个异教引进了以色列国。哇，这个是很可悲的事情了。今天我们看到，哦，我们虽然不可没有像以色列国的时候有拜很多的偶像，但是如果我们不小心的话，很多东西很多的人事物也能够成为我们的偶像。当我们把名人呢，当着神来拜啊，提议的这个什么明星、歌星、明星一些领导人，我们把它当作是神来崇拜，或者钱成为我们的神，或者是物质成为我们的神，我们的手机啊，啊，没有你我怎么样活下去呢？今天很多人啊，就把这些科技的手机啊、电脑啊，当作是他们生命里面唯一的部分啊，真的没有手机真的活不下去啊。对一些人来讲，有些人把关系当作是偶像，他们的儿子啊、他们的女儿啊、他们的孙啊、他们的妻子啊、丈夫啊，是他们的神啊，是他们的一切。有些人把他们的嗜好当作是神啊，打高尔夫球啊，哇，或者是啊某一些的活动啊，对他们来说是很重要的。当然这个嗜好是没有错的，但是如果我们把它比神看来更重要，就是他们占领了我们生命中的一个重要的部分，他们就成为了我们的偶像了。所以以利亚就是在这种的情况之下，就去到亚哈王的面前跟他宣告。17章第1节，列王记上17章第1节，我指着所侍奉永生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起誓，这几年我若不祷告，必不降露，不下雨。以利亚乃是要向堕入巴利崇拜的国家和百姓发出这个呼唤，要提醒他们神的审判很快的就要来到了，要他们赶快的要悔改归向神。那对拜巴利的人来说呢，他们相信巴利神呢是降雨和使到农产丰收之神。所以以利亚来到拜巴利的亚哈王面前，啊，告诉他必然有好几年不下雨。亚哈王当然很生气，他感到很震惊，因为以色列的经济是以农业为基础，而现在呢，当神没有降下雨水的时候，意思说他们就没有丰收了。但是亚哈王虽然他的军事很强，但是他没有办法阻止这个旱灾的临到。他有许多拜巴利的祭司，但他们也不能够求到雨水。其实以利亚给亚哈王的警告和这个信息，早几年前都已经有了一个潜力。很多年前摩西曾经警告过以色列百姓，如果他们叛逆的话，神就会使到雨水不再降在地上。在生命记11章16节到17节，Deuteronomy 生命记11章16节到17节，你们要谨慎，免得你们的心受迷惑，你们就偏离了我去侍奉别的神，并且敬拜他们，叫耶和华的怒气向你们发作，就把天封闭，不降下雨水，地也不生出土产，使你们从耶和华赐给你们的美地上灭亡。对了，其实神已经早早警告他们了，不要去敬拜别神，要不然神的审判临到，他的祝福也会断绝。虽然一次又一次以色列人受到警戒，
但是他们仍然不忠于神，结果呢，神要根据他的承诺暂停赐福给这地。这个地要经过3年多的干旱，让亚哈王亲眼目睹。以利亚的祷告就是要来对抗这个败坏的亚哈王。我们看到以利亚虽然他是无名之辈，但是他仍然有这股属灵的勇气和胆量，他是跟我们一样性情的人，但是他的祷告带来了极大的果效。长达3年半之久，神用一位跟我们同样性情的人，透过他的祷告来对付那些故意离弃耶和华神的人。当然在这个旱灾临到的时候，以利亚本身也受到影响。在这个困境当中，我们如何能够经历到神奇妙的供应呢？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三大重点，三个重要的原则，当我们落在困境中的时候，我们能够经历到神的供应。第一，我们要听从神的话。17章1-6节 Obey God's word， 我们要听从神的话。以利亚先知要听从神的话。以后我们会读到关于到寡妇，寡妇一个平凡人，他也是要听从神的话。那如果你有自己的圣经，我希望你能够把这几个重要的字把它圈起来。那重要的字呢，就是在这个第四节，列王记上17章第4节，你要喝那西尼的水，我已经吩咐啊，把吩咐圈起来，乌鸦在那里供养，把供养圈起来，供养你。第五节，于是以利亚去了，照着啊，把照着这个字圈起来。好，第九节，你起来往西顿的撒拉法去，我住在那里，我已经吩咐，把吩咐这个字又再圈起来，那你一个寡妇供养你。对了，把供养圈起来，然后去到15节，他就照着啊，对了，把照着圈起来，对了，跟到吗？把第四节、第九节的吩咐圈起来，然后把供养第四节、第九节圈起来。然后呢，照着第四节和十五节，照着神所吩咐的，照着圈起来。对了，是那么的重要，我们要听神的话。不管你是谁，不管你是先知、牧师、大布道家、宣教士、教会领袖、平信徒、一个初信徒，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听神的话。跟你身边人说，要听神的话。对了，要听神的话。当这个干旱来到的时候，神的话临到以利亚。神对以利亚说，在第三节，你要离开这里，向东方去，去到这个基利西旁躲避亚哈王。因为亚哈王不高兴哦，因为以利亚先知不是宣告祝福哦，是宣告神的审判临到，没有雨水临到。以利亚听从神的话，他相信神的应许，他就去了这个基利西旁，他是用信靠和顺服来回应神。以利亚去到基利西旁是很长的一段路，基利西旁是在约旦的东边。他来到那里的那一天我相信呢，应该是很有趣的哦。他会不会每一天都看着天空，猜想乌鸦真的会出现吗？乌鸦也要搵食的哦，乌鸦也是要生存的哦。来到这个旷野的地方，能够找到食物吗？
对于以利亚来说，这是一种全新的体验。旷野没有快餐店 fast food chain， 但是神早早已经应许了以利亚，他要在基利西旁那里供应他的需要。请你留意一下，神是怎么样来供应以利亚的需要的。乌鸦是非常贪婪的一种的鸟类，贪吃。不但如此哦，乌鸦也是一种不洁净的鸟。对了，它很贪吃，乌鸦从来不会放弃它们自己的食物。它担着一块肉，它自己不要先吃啊，还要乌鸦 delivery 啊，送到以利亚的面前，嘟，掉下来给以利亚吃。这真的是很奇妙，对不对？也许神呢，就是要使用这些特别的鸟，来让以利亚明白他食物真正的来源，不是来自鸟，乃是来自神，好叫他能够信靠神，供应他一切的需要。一天两次供应饼和肉，早晨和晚上，没有饿到以利亚。在困境中，当我们听神的话，上帝肯定会供应我们的需要。所以你看到吗？就如以色列人他们在旷野的时期漂流，神怎么供应那个玛纳一样，扎在基利西旁有水喝。所以你看，神供应以利亚的方式很独特，同时给我们想到他是那位信实的神，他始终用他自己的方法，适合的方法来成就他的旨意。他在我们每日的生活中不断地在训练我们，培养我们的信心。不管这些方法是来自自然的基利西，还是超自然的乌鸦送来的食物啊，无论是 natural or supernatural way，他永远是耶和华以勒必有预备的主。生命记十二章二十八节 Deuteronomy chapter 12 verse 28， 生命记十二章二十八节告诉我们，你要谨慎听从我吩咐你的这一切话，好使你和你的子子孙孙永远得享福乐，因为你行了耶和华看为好为正的事。对了，当我们听从神一切的话，神会使得我们和我们的子子孙孙永远得享福乐。记住神的应许啊，生命记十二章二十八节，还有生命记二十八章第一节到十四节也有如此的提到，但是我单单要读第二节。生命记二十八章第二节，如果你听从耶和华你的神的话，以下这一切的福气必临到你身上，必把你追上。和合本说到呢，以下的福气必追上你啊，不是你去追福气啊。今天的人不断地在追福气啊，哪里可以发财，哪里可以赚到更多的钱啊，追啊追啊追啊，最后人生命也赔上。但是神的话也说到，如果我们听从他的话，你不用去追福气，福气会追上你。哈利路亚，好得不得了哈，弟兄姐妹们，所以要听神的话。也是我们听人的话多过听神的话，我们要悔改。第二，在困境中，如果我们要经历到神的供应，除了我们要听从神的话，我们还要跟随神的带领。 Obey God's leading， 十七章第七节到十二节，以利亚在这个旷野呢有一年多的时间，虽然每一天都有食物的供应，但是他也有焦虑的吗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持续的干旱使得这个河流变成了溪流，然后就变成了小溪，然后小溪最后就变成了细流。
细流啊，一点点的水而已了。第七节告诉我们，过了一些日子，那溪就干了，因为没有雨下在地上。这就是神训练以利亚的一部分啊的内容。想想看吧，眼看着溪水一天一天的降下来，一天一天的往下降，这对先知的信心会产生怎么样的影响呢？神大可让从磐石中流出来，就像当年在旷野为以色列人所做的一样，但他没有这样做，没有水从磐石涌出来，最后呢，水终于用尽了。不要忘了，以利亚与我们是一样辛勤的人，他会怎么样回应呢？他肯定会恐慌，可能他想到要放弃，或者会有焦虑，或者他想到可能神忘记了他，可能他认为真的没有水，真的是死路一条啊，没有的吃还可以活，没有水真的活不下去啊。你会有没有这种的经历啊？在这个疫情的冲击之下，你的基利西的水越来越少了，银行的这个这个存款啊 saving account 不断的下降，你厨房里面的柜里面的存粮越来越少，之前有一大堆的 Maggie 面，现在剩下一包而已。可能有一些有一些的寄储啊，有一些的 saving 啊，或者是定期款项哦 ，FD。啊，已经一个一个拆了、哦、现在甚至政府说可以申请这个公积金哦。对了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有时候都会来到这样的一个地步，我们的溪水越来越干了，我们的资源、啊、越来越少了啊，我们都会担忧冒冷汗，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其实上帝要以利亚学习，对他的信靠远远超过他对河水溪水的依赖。上帝要以利亚知道，要他明白，神早就知道这个小溪会干了，因为基利西的水完全是依赖在这个深秋和初冬的大量的降水、啊、就是靠近秋天后半部分和冬天开始的时候所降下来的水，而这些水呢已经没有如期的到来了、啊、因为旱灾嘛，溪水就消失了。但是你知道吗，在每一步每一个危险的关头，上帝都会引导我们。诗篇三十七篇二十三节 Psalms 诗篇三十七篇二十三节告诉我们，义人的脚步是神所立定的，我们的脚步，我们的每一步都是恩典之路。对于以利亚来讲，很容易他会想到神好像忘记了他，但是他必须知道他依靠的是神，不是基利西的溪水。神仍然的掌管一切，他是生命的主宰，即使是溪水已经干了，事实上神在掌管一切。对了，他要有新的方式来训练他的仆人以利亚，他使到以利亚呢已经习惯了这种安逸的环境哦，一路来不用担心我的两餐我的三餐从哪里来，不用担心乌鸦 delivery 会来到啊，他不用担心有水喝啊，真的是活在很安逸很舒适的地带。
comfort zone。有时候我们就是如此啦，当样样都顺顺利利的时候，哇，我们好舒服啊，不用做工啊，也有食物吃啊，乌鸦送来啊，送到我的面前啊。有时候上帝就是要来到使我们离开我们的安舒地带，跨入一个新的境界。当我们的安逸的环境遭到破坏的时候，这并不代表神不再掌权。即使这个溪水消逝，上帝仍然掌权，上帝仍然在那边引导以利亚。不过你要留意哦，来到第九节，即使这个溪水已经慢慢的干了，以利亚仍然留在基利溪旁，直到神差他去到别处。第九节，你起来往西顿的撒拉法去，住在那里，我已经吩咐那里的一个寡妇供养你。看到吗？我们需要等神的时间，跟你身边人说，等神的时间，不要随便动啊，不要随便的移动，我们需要耐心等候神的时间。 Wait for God's timing. Wait for God to move us. 如果他没有叫我们离开，我们仍然留在那里，但是如果他叫我们，你起身，你起来，去啊，去一个新的地方， God's order 啊，是最高的。所以上帝引导我们哦，上帝怎样引导我们呢？很多时候是透过他的话语，透过圣灵的感动，透过圣灵在我们内心里面的一种的催迫，透过我们心灵里面的平安，有时是透过一篇讲道，有时是透过一个祷告，有时是透过一句的预言。无论如何，我们的上帝会引导一人的脚步，所以我们不要觉得自己很厉害很聪明啊，自己做决定。如果你自己做决定，你自己负责，但是如果你让神为你做决定，神会替你负责。所以我在困境中，我们要经历到神的供应，我们一定要跟随神的带领。好，最后第三，在困境中我们要经历到神奇妙的供应，我们需要勇敢的往前行。十七章十三节到十六节，在尤其在这个疫情的困境当中，我们更加需要坚定 前行。我们不要以为自己被卡在这个困境里面，被封锁 lockdown、我们被 捆绑，被封锁在这个困境当中，我们就是在那边唉声叹气，死了死了，谁了谁了，没有出路了。不，在困境当中，我们仍然要继续凭信心前进，去面对和克服我们的困境，而不是被困境打败我们。以利亚就是如此了，他不看环境，他不看自己，他不被自己的情绪来摆布他，他勇往前行。所以在这里我们看到神吩咐他，叫他要起来，第九节，去到这个撒拉一个西顿，在西顿的这个撒拉法的地方。他打发以利亚离开基利西旁，前往撒拉法。撒拉法是在于腓尼基，或者可以说是西顿，它是在基利西西北方，大概130到145公里外。想看哦，要步行的哦，那以前没有 LRT 啊，没有汽车啊，没有飞机啊，步行啊，这么远的路途啊，在这个海岸边，撒拉法是靠近这个海岸边。撒拉法是属于外邦人的地方，不属于犹太人的地方。而且撒拉法这个地方是处在巴利崇拜盛行的中心地方。
哇，现在上帝要派以利亚去到敌人的基地， enter into the enemy territory 啊，哇啊，上帝有没有听错啊？是不是去美国啊？是不是去英国啊？不，去到敌人的基地。而且撒拉法也是王后耶洗别的家乡，耶洗别是巴利的女祭司，而巴利正是以利亚所要挑战的假神。哇，如果你知道这一切的资料啊，你就说我谁我都不用啊，我就是要待在基利西旁啊，我都不要去到敌人的基地啊。弟兄姐妹们，我们千万千万不要被环境来摆布我们。上帝的吩咐，上帝的指示，不会有差错的。我们要凭着信心勇往直前，坚定的前行。那以利亚去到那边会遇到谁呢？神很清楚的告诉他，而且很清楚的给他了一个应许。第九节，我已经，不是我考虑一下了，不是说可能了，上帝说我已经吩咐那你的一个寡妇来供养你。之前是乌鸦 delivery， 现在是寡妇来养以利亚。寡妇，我以为我应该帮他才对啊，现在我还要投靠他，现在我还要他来帮我啊，哎，这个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啊。因为寡妇通常是穷人中的穷人啊，在饥荒的时候他们的粮食会最先用尽，而不是最后用尽。我不去帮他都好了，现在我还要他来帮我。那如果我们用我们人的理性啊，人的看法，我们不会前进，我们会待在原地。我不可以去给他麻烦，我不可以成为他的一个包袱和重担，我不能够帮他还好了，现在我还要去依靠他，还要他来帮我，讲不过嘞，讲不过嘞。你是上帝做事情啊，不一定按照我们的看法和想法。神命令以利亚去到一个敌对者的地方啊，去见一个根本没有能力照顾他的人。他不是达豆，他不是达丁，单身百万富翁，不是一个慈善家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神的旨意乃是要训练他的仆人要靠信心，不是凭眼见来生活。他以前在这个基利西属灵服事训练中心啊，好像你们教会哦，啊 ，School of X 啊，他在这个基利西属灵服事训练中心那边小学毕业了。现在上帝说 ，OK， 上中学，去到撒拉法，还没有完全毕业啊，现在要升级了，因为在那边神有新的功课要教导他。是的，这一次的疫情的冲击之下，给我们看到有时候神的儿女跟不信的人一同受苦。不是当疫情临到的时候只有不信耶稣的人受苦，信耶稣的人没有受苦。不，其实第一位得着这个病的而去世的是一位基督徒，在东马一位基督徒。当苦难临到的时候，每个人都受到影响。然后我们又学到一个功课，那就是当我们意想不到的时候，神总是会赐下他的帮助，是我们意想不到的。神对我们的供应是超过我们有限的理解或期望。 God's provision is beyond our comprehension, our understanding and our expectation。神对我们的供应是真的是超越我们有限的理解和我们的期望。有时候我们不明白神做事的方法，首先我们不知道为什么神把以利亚送到基利西旁喝那个溪水，
哎，不是矿泉水嘞，有想你想要喝到 organic water 啊，慢慢想啊。我们也不喜欢神会用肮脏的乌鸦来供给我们食物，阿拉妈，乌鸦的口水啊，还没有消毒嘞。哦，上帝啊，贪吃的乌鸦夹住那块肉，飞呀飞呀飞呀飞到我的面前，掉下来啊！我们根本不明白为什么这个小溪会干了。对了，弟兄姐妹们，事实上我们不明白事实本身 The facts of life， 人生是有很多问题是没有答案的，神选择不让我们知道，神选择要我们学习依靠他，信靠他。我们仍然在学习，不管这个试炼如何的痛苦，甚至我们来到一个地步好像很绝望，我们仍然要仰望神的眷顾。我们必须要相信我们必定看到他奇妙的供应。以利亚已经学会了神怎么样供应他的需要，但是他还必须学会神可能会用不同的方法来供应我们的需要。不要以为神用这种方法来供应我们，在起初的时候，后来他也会用同样的方法来供应我们的需要。神把以利亚差派到撒拉法寡妇那里呀，虽然他贫穷，但是我们看到在两年内这个寡妇供养以利亚。她是一个外邦夫人啊，但是她相信耶和华。我们看到很可爱哦，在以利亚和寡妇的对话当中啊，真的是很可爱。我阅读自己在内心里面笑出来。怎么说呢？十七章第十节，他来到撒拉法的时候，见到这个寡妇啊，在那边找那个柴啊，以利亚就叫他：“哎，拿点水来给我喝啊。”当这个妇人去拿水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哎，停停停 ，stop。”也请你拿一点饼过来呀、啊，阿拉妈，这个位先知啊，很难服侍啊，要求多多 ，very demanding 啊 ，too much 啊。首先是问水啊，水 OK 啦啊，现在要饼啊，哇，真的要求很多、哦。那么十二节告诉我们。这个寡妇说：“我指着永活的耶和华的神起誓，我没有饼，缸里只有一点点的面粉，瓶里只有一点点的油，我去找几根的柴回来呀、啊，为我自己和我的儿子做饼，我们吃完了就等死。”神命令他把最后一把面啊，为以利亚做一个饼，他会如何回应呢？对这个寡妇来说，这个是一个极大的考验。想想看，以利亚要求一块饼，同时又应许他神会供应。在十四节，十四节以利亚说什么呢？以利亚说：“因为耶和华以色列的神这样说，缸里的面粉必不会用完，瓶里的油绝不会短缺。”只等到耶和华降雨在地面上的日子。以利亚只是讲而已哦，那个攻击的哦 ，any proof， 却没有给他任何实践的诺言的证据，没有证据嘞。这个寡妇有两个选择：第一，确信死亡很快的就会来临，吃掉他最后一餐顿。最后一顿饭等死。第二，相信以利亚的应许，神会供应他的需要。那我问你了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放弃你最后的一餐吗？不用讲出来啊，凭着良心说。很多人都会说什么呢？你死好过我死啊，给你吃，我有没有这样傻啊？我就是要死，最后一餐我也要死的时候肚子是饱的。很多华人就有这样的思想哦，谁的时候都有食到饱饱哦。
不要饿着肚子去死哦。所以呢，监牢里面那些死亡的囚犯都是给他们一顿最丰富的食物哦，让他们选要吃什么都好。凭良心来说，你会不会放弃你最后一餐呢？真的是一个很极大的考验。撒拉法的寡妇，她遇到以利亚的时候，她以为自己是在预备最后的一餐了，但是单纯的信心，她对以利亚的话有信心，就算没有证据，她仍然相信。就如希伯来书十一章第一节告诉我们 ，Hebrews， 希伯来书十一章第一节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事底，未见之事的确据。你还没有看到，但是你的信心的眼睛已经看到了。By faith， 你看到，就产生了神迹。对了，跟你身边人说，对神要有信心，对神要有信心。这个妇人在未见这事之前，她凭着信心去回应。结果呢？十五节告诉我们，他就照着，对了，照着把它圈起来哦。啊，十五节和第四节呀，第四节就是指以利亚，以利亚照着，对不起，第五节，好，第五节，十七章第五节照着耶和华的话，第五节和十五节，他就照着。以利亚代表神，他是先知，他照着神的话去做。对了，以利亚要求他先给他一块饼，他顺服之后，神就大大的赐福供应他的需要。他相信以利亚把他自己和儿子最后一顿的食物让给他吃。每一个神迹不论大小都是由顺服开始。让我再重复，每一个神迹不论是大小都是由顺服开始。我们迈开信心的第一步，才会看见神迹就在眼前，神不断的供应给他油和面。哇，你说多奇妙哦。他照着去做的时候，十五节十六节，面粉没有用完，凭你的油没有短缺。你要不要这种的经历啊？你要不要经历到这种的神迹啊？这个神迹给我想起耶稣在马太福音第六章三十三节所说到的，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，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了。马太福音第六章三十三节 Matthew， 他把神的旨意摆在首位，神就施恩供应他所需要的一切。对了，就如十六节正向，这也是个很重要的字啊。正向，我读新译本，正向耶和华借着以利亚所说的话一样。对了，弟兄姐妹们，你看到吗？不论是先知、神的仆人，还是一个平凡人、撒拉法的寡妇，大家同样的需要对神有信心，大家同样的要听神的话，要跟随神的带领，要勇敢的前进，勇敢的去做，不要凭眼见。当我们如此行的时候，神迹就会出现在我们的眼前。因为我们的神是那位，腓立比书第四章十九节 ，Philippians， 腓立比书第四章十九节，我的神必照他的在基督耶稣里荣耀的丰富，满足你们的一切需要。他就是那位行神迹的神。最后，我要讲一个见证，这个见证给我看到在困境中神奇妙的供应。它发生在我的已故的丈夫的身上。那个时候我们在神学院读书，我跟他都是同学。在第三年，他遇到一个经济的困境，他没有能力付
学费。那个时候我们的学校呢是凭信心被建立起来的，没有任何的支持啊，经济上的支持。所以如果我们不能付学费的话呢，我们就要退学啊，我们就不能够在那边读书了。所以那个时候我的丈夫呢非常的挣扎。那第三年的时候我们才交往了，成为男女朋友哦。所以他很挣扎很痛苦，他说这一次如果不能够交学费我就要停学，而且还要不能够完成我的学业看到毕业在眼前了啊 ，so far， so near， yet so far。有一天他在早会，我们每天都有早会的聚会 ，chapel service， 就请来了一位宣教士来分享。那么当这个宣教士分享之后呢，我们就收一个爱心奉献给这位宣教士。当时我的已故的丈夫啊，他袋子里面、钱包里面只有一张钞票。十零级，那对我们七十年代的人来讲啊，十零级是大车轮啊，是很多的。他就在那边挣扎，圣灵一直感动他，就把他的唯一的那一张钞票十零级放进奉献袋里面。他说：“神啊，你真的要使到我来到死地啊！现在我学费不能够给，现在我连我唯一的那十零级你也要我奉献出来，上帝啊，你对我太过的。”讲英文说 mean， oh God， you are so mean， 上帝啊，你对我这么的残忍吗？连我最后一张是十零级你也要我奉献吗？接下来我吃什么？但是圣灵不断的催迫他，一定要凭信心把这一张十零级奉献。上帝说我会供养你。结果呢，经过一番的挣扎，奉献带来到的时候，他就立刻的把那十零级放进去。接下来呢的几天他就进食祷告。我们在神学院很多时候都开玩笑啊，说这个是 false fasting， 不是因为真正的要进食了，是因为没有钱吃，所以又不好意思当同学们问到，哎，你没有去吃啊，又不好意思说没有钱，所以我们通常都是去到这个祷告室那边祷告。当然一来是祷告求神供应了，二来是没有办法要祷告，因为没有钱吃。所以接下来的几天他就是在祷告室那边进食祷告。很奇妙，下个星期来到的时候，学校通知他，你的学费已经有人替你付了，你不用担心，你可以继续读下去。他吓了一跳，怎么可能啊，怎么可能啊，我们每个同学每个人都是同样都是有经济问题的， We are all in the same boat， 每个都是凭信心进来神学院读书的，那怎么可能呢？而且呢，没有人告诉他是谁付的。到后来他才发现到原来是他的室友 Dom Frank， 是我们的学弟啦，我们读第三年他读第二年。他的室友呢知道了这件事情，知道了他没有钱给学费啊，他是我们神学院里面最有钱的一个。怎么样讲呢？因为他有一辆 Honda Cup， 他有一辆的摩托，他每次驾着那辆摩托去他的教会服事，在文德甲 Honda Cup。 所以有一天我的已故丈夫没有看到他驾摩托哦，他反而去搭公共巴士去到文德甲服事，就问他为什么 你没有驾摩托去服侍的呢？他才告诉他，他卖了他的摩托。原来是他卖了他那辆所心爱的唯一的产业，卖了那辆摩托，把那个钱给我丈夫付学费。哇，他感动到抱着他哭。他说你牺牲了你的舒适的交通工具哦，然后现在要搭公共巴士啊，他很感动，非常的感动哦。但后来呢，这位同学的父母也知道了这件事情，他们没有骂他，反而觉得他很伟大，愿意帮助他有需要的同学。结果呢，他们买了给他一辆更新
更美的摩多。哇，他很开心啊，现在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啊。真的，上帝的供应是很奇妙的，我们没有想象到的。上帝用他的方法，只要我们顺服，我的已故丈夫顺服，他的学弟，他的房友也顺服神，因为神感动他，要他牺牲他那辆摩托，卖掉他，来帮助他的有需要的朋友，给他完成他的学业。你知道吗？才上个月，我参加这位学弟的爸爸的丧礼啊，我跟他和他太太提起这件事情，他太太说：“啊，有这样的事情啊？为什么我不知道的？”我的这位学弟就是这样低调，他从来没有去打广告啊！嘿呀咦嘿呀啊！我做了这件事情，他从来没有打广告，他是暗中去做的。他说：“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小事情啦，小事情啦。”哇，他太太都很惊讶，原来她丈夫是这样的舍己啊 ，so sacrificial。是的，我很喜欢这首诗歌，奇迹不必会降临，上帝的大能是没有极限的，只有我们限制神的大能。全能主，你凡事都能，在我看来不可能会发生的事情，对你来说却是可能的。当我软弱没有力的时候，你的大能是完美的；当我完全相信的时候，奇迹要变成真的。不是因着权柄能力，而是因着神的灵。当我诚心祷告时，奇迹要变成真的。让我们一起低头祷告。是的，当你在听这首诗歌的时候，这首诗歌是在印尼很出名的一首诗歌 Mujizat， 就是讲到奇迹会变成真的。线上的弟兄姐妹们，新朋友，今天你遇到什么困境呢？在这个疫情的冲击之下，我们面对最大的冲击就是在很多时候是在经济方面，除了健康，经济方面我们的工作受到影响，生意受到影响，很多方面都受到影响。我的一个朋友是飞机师，原本是在空中载人，现在在地上载货，没办法，失业。所以弟兄姐妹们，朋友们，今天如果你真的是好像来到这样的一个地步，我希望透过以利亚的生命和这个寡妇的生命见证，鼓励你听神的话，照着神的话去做，跟随神的带领。神叫你走就走，神叫你停就停，然后呢，勇往前进，不要被环境你的情绪来摆布你。当神很清楚地指示你应该这样做的时候，你就凭信心去做，奇迹就在你眼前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是的，无论你有什么需要，这个时刻我要你把你的手放在你的心门上祷告。上帝啊，这是我的困难，这是我的挑战，这是我的难处。上帝啊，求你神圣的介入在我的处境里面，让我经历到你是那位无所不能的神，在你永远没有极限，在你凡事都能。是的，开声，你自己开声，为你自己祷告，为你的家人祷告，夫妻也可以彼此祷告，夫妻可以手握手为彼此祷告，为家人祷告。是的，为你的孩子祷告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是的，开声的向神来祷告。哈利路亚，上帝啊，你是那位行神迹的神，上帝啊，你是那位从无变有的神，这就是你如何创造了这个世界。上帝啊，你是那一位使得不可能成为可能的神。上帝，我为这线上的每一位弟兄姐妹和新朋友祷告。主啊，求你垂听他们向你的呼求，垂听他们心中的祷告，按照你的方式，按照你的方法，按照你的时间，你来为他们安排，来成就
你自己的美意在他们生命里面，使到你得到一切的荣耀，使到上帝你被尊崇。主啊，求你保守看顾眷顾供应我们每一个人的需要，让我们全心全意来仰望你，来投靠你，相信奇迹就在我们眼前。垂听我们的祷告，那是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谢谢各位。当我感到软弱无助，你能力显得完全，我要全心的相信你圣经如此真实，不是自己依靠实力，乃是依靠你的灵。我向你全心祈祷，你圣经如此真实。当我感到软弱无助，你能力显得完全，我要全心的相信你圣经如此真实，不是自己依靠实力，乃是依靠你的灵。我向你全心祈祷，你圣经如此真实。我向你全心祈祷，你圣经如此真实。是的，主，我们感谢你，我们赞美你。主啊，你是何等的真实，你是何等的信实。主啊，我们知道我们不能改变环境，因为我们不依靠势力，不依靠才能，但是神在你没有难成的事情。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因为你的神迹如此的真实。我们全心向你祈祷，主，我们献上感恩，我们献上赞美。谢谢你，主耶稣，你何其的伟大，我们愿将一切荣耀颂赞爱戴都归给坐在宝座上的耶稣。感谢赞美主，感谢神。弟兄姐妹，愿耶稣大大的赐福于你，愿你有一个美好的一个的星期，我们下个星期再见。感谢主。